只要白条露了头，潜水钓鱼不用愁。这是博主多年以前从一个大爷嘴里听说的顺口溜。一开始博主很是怀疑，感觉白条都快不行了，鲫鱼还能钓吗？现在无意中回想起来，发现这条顺口溜的准确度竟然高达70%以上。现在我们就遇到了这难得一见的鱼情，赶紧用水溶网装点9米打下去一探究竟。现在的时间是早上5点半，正是草区缺氧的时间段。我们也确实看到了很多白条浮出水面，直接呼吸空气。那么在这水深不足1米半的密集水草之中，鲫鱼真的不怕缺氧吗？接下来请大家跟我一起看看水底下到底是什么情况。由于摄像头受到水草阻挡，到达水底用时略久，实际水深其实在 1.2 米左右。快速调整观察角度，略微加速看一下水底原本鱼情如何。仅用1分钟不到，我们就已经看到很多鲫鱼在窝子周边巡游觅食。5分钟之后，鲫鱼逐渐固定在窝子四周，但活性一般，可能是由于缺氧，也可能还处于警惕期。难得的是，在本次观察中，不仅鲫鱼进窝快，而且小杂鱼很少出现。当然，这跟窝料没什么关系。鲫鱼进窝快是因为鲫鱼本来就在这里，杂鱼少是因为白条多浮头了。20分钟后，鲫鱼活性还是一般，估计也是受到了缺氧的影响。大概又过了15分钟，鲫鱼的进食频率有所加快，和我们的实际做钓经验一致。鱼口虽慢，但是飘向稳且不乱。此时疑似有鲤鱼用尾巴横扫窝料，等下我们看看是不是稀有的鲤鱼也进窝了。果然还是鲤鱼更谨慎，窝料多的时候神龙见首不见尾，窝料所剩无几时才大胆进窝。随着窝料的持续减少，鲫鱼进食的紧迫感愈加明显，而且大鲫鱼越来越多，这与平时的鱼情大相径庭。插入的画面中就是这个位置大部分时间里的正常鱼情。平时这里白条非常疯狂，经常在里大营做钓的本地钓友可以来评论区做个见证。回到本次测试的画面，这条鲤鱼自从窝料消耗完毕之后才多次出镜，大鲫鱼也同样如此。所以我们打窝还要注意，在天气多变或者在窗口期做钓时，千万别打重窝，否则可能会导致窗口期都过了，窝料却还没吃完的情况发生，不知不觉中就错过了大好的鱼情。本来该连杆保护，却被重窝偷偷影响而不自知。最后咱们再一起讨论一下为什么会形成白条上浮鲫鱼发窝的情况。我觉得很多博主关于夜间、阴天以及日出前后的早晨水体缺氧的说法基本上是正确的，今天白条的浮头也是很好的印证。但是同等情况下，草区缺氧的情况却要辩证分析。密集水草的呼吸耗氧是唯一的不利条件，但是草区一般都是浅水，单位体积的水体和空气的接触面积更大，同时相对较低的温度也有利于溶氧，可能反而比其他位置的溶氧更为丰富，所以鲫鱼、鲤鱼都会鱼贯而入进入浅水草区。白条则单纯是因为害怕障碍区，宁可浮头也不敢进草，更别说进窝抢食了。以上仅是我个人的看法，不一定全对。你们觉得可能导致这种鱼情的原因还有哪些呢？